Hello，大家好。看我们频道的观众朋友啊，大多数是生活在海外的，尤其呢有很多生活在海外的上海人。现在上海的交通是非常方便了啊。在上海的话呢，像我回上海基本上叫网约车都非常少，经常是坐地铁出行，因为现在上海的地铁交通线呢是密集程度已经完全可以了，几乎到上海的任何地方你坐地铁都可以到达。但是如果您回上海坐地铁的话呢，有一件事呢您千万要当心啊，如果不小心的话呢，可能会担上要赔偿的责任。最近我看到我们电视台的微信公众号新闻坊，他发了这么一则新闻。最近上海的法院啊，对于去年7月份在上海轨道交通线上出的一起伤害事件啊，是一起意外伤害事件呢，做出了判决。是怎么回事呢？在去年的7月份啊，有一位丁女士啊，她因为身体不舒服，所以呢，她在早高峰线上坐的上海地铁1号线的时候呢，蹲坐在车厢内。那么由于这个车子的可能是比如说速度比较快，或者是有刹车，是吧？然后呢，在他旁边有一位没拉扶手的男子，就一下子跌倒在他的身上了，然后呢就是压到他了嘛。压到他之后呢，这位丁女士呢导致了腰椎骨折啊，这个还蛮严重的啊。最后呢，这次法院呢做了判决了啊，判决呢地铁公司承担70%的责任啊，赔偿了这位丁女士15万人民币。这件事情呢，在网友当中呢也引起了热议啊，因为这种在高峰的时候在地铁里蹲坐的现象呢，看来不是少数。电视台的记者呢，在地铁乘客当中啊，做了一次随机的抽样调查，发现呢，有90%的乘客表示呢，曾经在坐地铁的时候看到过这种蹲坐现象。那么虽然呢，有85%的乘客呢表示可以理解啊，因为可能是这些乘客呢身体有些不舒服，或者是年高体弱，对吧？身体不太好。那么但是呢，确实呢是一种非常危险的情况，因为如果地铁大家比较拥挤，特别是在早晚高峰的时候呢，确实有人蹲在地上呢，你说万一地铁行驶有些摇晃，对吧？旁边的人没有拉扶手，有的时候确实也是拉不到，因为他家这个密度太高了嘛。或者说呢，有人没看到下面有人蹲着，他从那个旁边走过，可能不当心呢就会绊倒。确实，对于这个蹲坐的人本人啊，包括对周边的人呢，其实都是不太安全的。所以呢，记者调查当中有97%的乘客呢表示呢，这种情况呢需要地铁比如说制定一些规则来这个禁止这种蹲坐的现象啊。因为现在在地铁上，比如说不能吃东西，是吧？这个已经是一个共识了。当然，有时候还是有人违反的。但是呢，确实不能蹲坐呢，好像是没有明文的规定啊。就我自己来说呢，我在这2年回上海的时候呢，确实我也有看到过在地铁上有人在蹲在这个旁边啊。虽然他们也是注意没有蹲在那个地铁的通道当中啊，但是呢，如果实在太挤的话呢，其实它旁边呢也是会挤满了人啊。如果说有人可能没有留意往下面看的话呢，确实会忽视这里有人蹲着不当心呢可能就会碰到他，是吧？这种情况呢也是比较危险的。那么我觉得比较奇怪的一点是呢，好像就我的个人的经验来说呢，比如说我去到别的地方像日本的地铁，像那个香港的地铁的包括泰国的地铁，我都没有发现过这种有人蹲在地上在这个车辆行驶当中这种蹲坐的现象那么有在香港比如在日本常住的朋友你们也可以出来讲一讲说这种情况你们在当地有没有看到过。反正呢我是没有看到过。那么又让我联想到呢，可能也是这2年回上海的一个感觉，就是前面说的，虽然是上海的现在的地铁交通呢是已经非常发达了，上海地铁的硬件设施呢应该也是算是相当不错的。但是呢，这2年呢，在回上海坐地铁的时候呢，总归有些不太适应的感觉。为什么呢？因为我发现呢，上海的地铁里面的这个怎么说呢？简单说就是乘客的素质呢，确实比起像我常居的这个曼谷来说呢，是有所不如的。其实你说曼谷的地铁的硬件呢，肯定是没有上海的好。然后呢，我发现曼谷的地铁虽然它也有时候这个高峰时段呢也是非常拥挤的，是吧？但是呢，它的秩序是非常好。首先呢，基本上我在曼谷乘坐轨道交通的时候呢，每次呢这种先下后上的这种规矩呢，大家都是遵守的。
还有呢，比如说有时候这个高峰时段呢，确实这个一下子会站台上挤的人比较多，是吧？但是呢，大家呢都是比较这个守秩序的排队，就把队伍呢排成一个有秩序的一长条，有的时候甚至因为人太多嘛，还要弯弯绕绕，对吧？就没有那种大家争先恐后的现象。但是这2年在上海，我坐地铁的时候啊，老实说，我几乎没有看到大家都是有序的所谓遵循先下后上的这种情况啊，几乎呢每次的地铁一开门呢，就是两边对冲的这种情况啊，每次都是所以呢感觉已经有点不太适应了。所以呢，这也让我联想到呢这种所谓蹲坐的现象啊，如果说这种只是上海所独有的，或者说中国别的城市都有的这种普遍现象呢，那其实也是说明呢，并不是完全依靠所谓地铁来定规矩，地铁公司来定规矩就能解决的，因为它定了规矩之后呢，你这个要查起来呢也是比较难，是吧？总不能每类列车都上去人去做检查的，是吧？而且呢，上海地铁公司好像这个经营呢也不是特别好啊，这2年，因为之前也跟大家做过节目讲过地铁公司的这个裁员减薪的消息，现在在网上又有传言呢，说明年可能地铁公司呢又会2次裁员，要裁减那个叫站务员啊，大家不过不要理解错了啊，这个站务员呢，它并不是在你进地铁站的时候那种安检人员那些安检呢都是地铁公司的外包公司做的，站务员呢就是在站台里面的那么现在又要再一波在地铁公司自己裁员的话呢，说明其实他们的经营呢也不是像以前那么好了所以说你要他再增派人手再去上面巡查，就是什么杜绝蹲坐现象呢，我估计也是不太可能的，那只能靠乘客的自觉了所以说呢，提醒一下从海外回国的朋友我估计呢，上海的地铁你说从硬件来讲，肯定是要比如纽约地铁、伦敦地铁对吧，都要好很多的，是吧？因为人家都是几十上百年的那种老地铁了。但是呢，上海目前来说呢，你在高峰时段呢，如果去坐地铁的话呢，建议海外的朋友呢，一个呢，怎么说呢，还是能尽量抓紧你身边的扶手不要万一在你周边有那种蹲坐的人员的话呢你要小心了。如果你不当心跌倒去压到人家呢，按照这次的这个判例呢，可能就是你也得担30%的责任，是吧？当然，我们更希望呢，上海地铁的秩序通过提高乘客的素质来得到一个提升因为确实呢，一个城市的形象城市的在国际上的地位呢，并不仅仅是依靠硬件还是我们要看这个城市的软件，就是这个城市里面的人他所代表的这个城市的素质虽然呢，我另外也看到一则新闻说，在最近有一次美国杂志做的一个评选当中呢，在全球最富裕城市当中东京是排名第1，然后呢，上海是进入了前10位排名第10上海的财富这个城市的财富呢，应该是在国际上呢也是前10位的，但是人的素质呢，我觉得也应该提到前10位的水平。对于我们今天讨论这个话题，你有什么观点和意见要发表，欢迎您发表在评论区。